哎，小心有个蜘蛛。蜘蛛？蜘蛛在哪儿呢？蜘蛛？哪儿呢？蜘蛛？骗你的。你又骗我。我就喜欢你。智慧线这么长，不愧是高智商大神。婚姻线一直延伸到了这儿，说明你很注重灵魂的交流，而且你还很长寿。我看看你的。智慧线有细碎的分支，说明你思路多变。情感线上面有个羽毛状的斜纹，说明你为人热情，心思细腻。生命线和婚姻线都很长，说明可以和爱的人白头到老。学的还挺有模有样的。骗的呀！你放我下，你放我下，下来。